然后现在挑战闪电先吧。攻略是写说太极拳法跟战神诀有很好的效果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请问，一击，我毕生对战，每每用一击就取性命，毕生追求出招速度比我快的人，你敢向我挑战吗？你以为是一拳超人啊？难怪要弄那个琵琶界，琵琶。哦，一击就死了哦，这么快！我对自己的速度更有信心了。碧玉双环左，这是我必成奔逃，反应有若疾风烈火。若有人自信在时限内击败我，我就赠予宝物。用个连环铁，直接秒他，还是用太极拳法了。然后凤舞鞭，凤翼鞭啊，凤舞鞭，凤舞鞭吧。啊，才三九二。哦，两千。两千，哎，都 miss， 超爽。那换别招，四仙子有比较强吗？太极拳法。啊，血这么多、哦。赢了，轻松嘛，轻轻松松，我的反应力可不是盖的。好，拿到了，等一下都秒杀的。请问你是？我毕生修炼人字诀，练出一身后甲，已经好多年了，没有任何失误能对我造成创伤。我的心也越来越迟钝了。只要你能打得我大量出血，回忆起当年修炼的艰辛，拾回战败的感觉，我就赠你宝物。先冰心一下啊，天魔护理一下。好，冰心。好，魏无心也天魔护体。好，再放合体技，你应该就拜拜了。没有拜拜。那就是用阎王铁是不是比较痛啊？用阎王铁比较快。阎王铁是2000嘛？但养一化身才也是2000多啊，对不对？刚怎么没有打？反而是阎王铁比较实用一点。我对我的防御力更有自信了。好，那个宝物其实我也有了。并且是学救仙，这个已经解过了，那剩下的就是这个了，还有这个修罗海。我贪食暴杀，耗尽生灵气血，在水牢中被封关多年，连利爪都剩苔藓，神仙人肉，为我做食吧。好，先一样天魔护体。冰心
铁魔，然后哎，基本上他也打不太到我啊，是这样吗？对不对？太极拳法，哎，都学到天魔，你还不用天魔干嘛？当然是要用天魔啊！安心打，这个就是战术，懂吗？我们詹青的招式没有一个强的、啊，两千应该算是炎王铁的极限了吧？没想到区区凡人也承受我连结，这世间就是要你这种人才有趣，我就暂时留你的小命。送你一本书，回去好好练。巧连环秘籍，我要去吃那些天天醉生梦死的俗人。好，再来是这个地中地脉，好像要先触发，对不对？本届魔头已躲至玄坛庙树林。好，走吧。好，最后大魔头以除虫成败为己任，自玩家死生于都外，无奈从未露脸过。传说中的测试魔头，初次见面愿与玩家讨教切磋两招。萧子冰，就你这个怪物。嗯，不用天魔护体吗？我们先不用看看好不好？直接用炎王铁干他。1249，哇，他血量比较高哦。嗯，才100，好像不怎么痛。真假的，会直接回画面。我等一下试试看。啊，我中状态了，应该先放菩提诀。天哪，好轻松哦！封神魔幻甲。哎，最近连续两周熬夜测试，身体是虚了一些。可恶啊！当初要求的天魔护体气化没有帮我装上去，好、啊、就结束啊。这个风人月就类似那个轩辕剑的东门工作室啊，那就到这边就结束了。然后可以拿到一些装备，这个是封神魔幻甲，好装上看吧。好，那就到这边。